大家好，在中午的这个时候呢，早上有些地方阳光开始露脸了，温度开始上升了，中午感觉起来热了。不过下午外出的时候记得要携带雨具咯，因为封面云带的水汽将在下午以后开始呢逐渐的接近到台湾的上空。我们先来看看目前的户外天气，马祖有下雨，金门跟澎湖云层量多，但台湾本岛部分北部地区阳光一露脸，温度就上到了31度的高温。中部地区目前在这彰化云林呢，海面上有水汽正在进入，还有包含嘉义，所以呢这几个地方来说已经开始要飘雨咯。那南部地区现在是多云的天气，29，东半部地区在28度。接着就来看到雷达了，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目前外海的水汽呢最主要是封面前缘的西南风带着水汽进入，水汽进入的位置现在可以看到，在嘉义云林这个地方的海边的部分有些对流云层在进入，就会造成局部性的降雨的状况出现。北边这边呢，也就澎湖北方海面这个云层呢，等下晚一点大概在2:30到3:00左右的时候开始接近到了新竹桃园的时候呢，云层进入的时候也会有局部的阵雨状况。所以呢从今天下午开始，我们的天气状况来说会变得比较不稳定哦。水沟疏通没？赶快疏通啊，雨的部分不是一直下，但来的时候又大又急，这瞬间的大雨下下来，水沟没疏通，低洼就容易积水咯。啊，再来就看看卫星云图了，云图上可以看到这道封面停留在台湾上空的时间从今天晚上开始接近，礼拜五的时候在台湾上空，礼拜六开始往南移动，星期天的时候比较偏南一点，所以降雨的状况来说呢，就在5、6、1这几天的话，台湾上空天气不稳定，不过主要周休以后的话，就在中南部的降雨多，北部地区倒是温度会下降，下周二封面就会逐渐的离开了，所以未来的4天天气会不稳定。我们就来看看今天晚上到明天的温度了，晚上的温度形态来说舒适偏凉，明天白天高温部分开始下降了，有阵雨或雷雨的现象，山区的部分要注意有局部性的浓雾现象出现，南部地区的温度也都下滑了，东半部是短暂性的降雨，外岛地区会有浓雾的现象，提醒您外出要携带雨具了。